这么炎热的夏天，你会不会也想吃上一口冰冰凉凉、入口即化的慕斯蛋糕？关键是做法简单，不用烤箱，有冰箱就能做，还能搭配应季的水果。正是吃樱桃的时候，我们更加不能错过，拿一根吸管或者筷子就能轻松去核。加40克白砂糖，腌制30分钟。饼干碎加黄油搅拌均匀，按压紧实，放冰箱冷藏备用。樱桃打成泥，取210克，加入吉利丁片，隔水融化。淡奶油加白砂糖打到酸奶状，再倒入樱桃汁搅拌均匀。这个时候就能看见颜色已经很好看。倒入模具，放冰箱冷冻半小时。慕斯面用热水加吉利丁片搅拌融化，再倒入樱桃汁继续搅拌融化。过滤以后淋在慕斯上即可。最后放冰箱冷藏4小时以上，稍微装饰一下，冰冰凉凉、入口即化的樱桃慕斯就做好啦。光看着就很治愈，赶紧试试吧。